上面不是写7.45吗？所以老师把扣分量7.45分。啊，本来就是写45分就写45分啊。刚刚也都是老师在那，然后后面就一直考到10。6班老师还在上面，6班老师还在上面画来画去，画了我。应该要加上。如果你要一直写，那很简单，上面就写说考到爽为止，好不好？就这样子，随便你写。考到爽为止啊。带回家。来，同学，你把你的笔记拿出来哦。Hello， 来，笔记拿出来。我们最近的课程比较轻松，那你要仔细听哦。我跟你讲，我这堂课我只要教2个很简单的东西。我这堂课我要教加法跟乘法原理。我跟你讲，如果要快，我5分钟就可以把它讲完。但是因为我们再搭配一点题目哈，来讲一些观念，所以我们大概1节课可以把加法、乘法原理讲完。好，这个很简单。那明天呢，我们会讲一一对应原理跟排容原理。我先跟你讲哦，我课程的设计哦，明天会讲一一对应原理跟所谓的取舍，也就排容原理。然后礼拜5，明天会兼发考卷嘛。然后礼拜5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我们可能看一下习作或习题，然后看有没有机会可以讲2之2。我们下个礼拜3哦，我先跟你预告，要把段考范围考。我们这次段考考到2之2的那个不知道第几页哦，哎，这课本收起来。拿起来课本，来谁那个课本可以借我？数学课本接着太远了，我们请你点。领刀啊，接着扣子啊，扣子。对，这次段考考到那个从第1页哦，一直考到哪里？75页，76页，他那边哦讲到有相同物的排列哦，那个有相同物的排列。我后来考虑再三哦，就是说跟其他老师讨论过，我们觉得先不要考，因为如果可能马上教完，马上要段考，我觉得同学可能会去记一些公式，然后其实你观念不是很清楚，就直接考了，我觉得这样也不是很好。好，所以可能这个部分我们就留到第2次段考再来命题了。好，第1次段考考的东西排列组合也都很简单。好，对，考到75页。所以这样子的这边是很难来的。其实第1章啊，第1章那个数列级数那个部分，有些学生对西格玛掌握的比较不好，他可能觉得那里比较难。来，我们今天哦的课程从这里开始哈，来，同学跟着写哦。我们首先第一个跟同学谈什么观念呢？加法原理，这很简单哦。我们加法跟乘法原理都会搭配一个题目来讲。加法原理基本上它的概念就是什么？就是或。然后它对应的运算是什么呢？它对应的运算就是加，就是加法的概念。那我们最常举的一个最基本的例子哦，非常简单的例子就是，可能跟同学的生活经验哦比较怎么讲？比较搭不上关系啊。来，我们这边写一下哈。如果今天，因为我们在金门嘛，那我举例哈，其实同学应该也不会陌生。如果从台北要到高雄，这个大概每一本书哦，它可能会举例子的例子。从台北到高雄的话，同学你觉得我们可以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到达我们的目的地啊？走路哦，游泳，小确幸，小确幸，这用爬的好，用爬的，大确幸，来，如果今天你开车，所以满18岁就可以去考驾照哈。如果开车的话，可能有几条路可以走呢？3条。事实上可以走的路很多啦，比如说你如果今天你开车，同学你可能可以怎么样？开那个高速公路嘛，对不对？开中山高，那或者你开国道，对不对？国道看你开哪一条，或者说你直接就是开一般的省道、一般的道路，对不对？好，都是可以的。你可能透过开车的方式，大概开个5-6个小时，可以从台北开到高雄。不是以前开过吗？以前有开过，而且我跟你讲，开车很可怕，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在高速公路上就是开得很顺，你时速大概100左右，我跟你讲，你会想睡觉，真的很可怕，真的，我曾经就是那种睡着，然后醒过来的时候，发现我还在高速公路上，就是
天哪！你要被吊销。那很可怕，就是那种感觉，你会觉得好像经历生死关头，因为你完全刚才有一段时间，其实你是意识不太清楚，就睡着，这很可怕。高中那边想睡觉怎么办？我跟你讲，想睡觉，吃什么东西啊？没有，我跟你讲，如果可以的话，先去找最近的休息站，然后当然继续休息。然后如果真的不行啊，我跟你讲，如果你觉得评估自己状况真的不行，你停到路肩，然后我跟你讲，就赶快看采取什么样的方式，反正不可以。会有配一个障碍的那个三角形的靠边，可能没有那么那个。可以讲。好了，开车的话3条，对不对？那今天其实大部分的人哦，他从台北到高雄，他可能是坐火车。那火车的话，基本上我想可能有2条，有2种方式啊。哪2种方式呢？可能你可以坐台铁的那个自强号，有没有？坐自强号大概4个多小时。那也有可能我们可以搭高铁，高铁的话大概是90分钟就可以到了，对不对？好，那当然，同学以前啊，还有所谓的客运啊，像什么统联客运啊、阿罗哈客运等等。来，那各位把客运来看我这边哈，这边很简单，那你仔细听就好。除了开车、火车哦，以前我曾经还搭过飞机。现在北高的航线啊，那个飞机已经取消掉了。好，以前啊，就以前大概10几年前，那时候，我还有坐过从台北到高雄的飞机，就国内线的飞机。OK。那其实同学加法原理是什么？加法原理它最主要的精神就是分类。我们今天从台北到高雄，我们可以有很多种不同的方式嘛。我可以开车，可以搭火车，可以搭飞机。同学，它的概念就是或，你懂我意思吗？我可以这样做，或者那样做，或者那样做，这不是且吗？我不可能既开车又搭火车。我如果只有直接要过去的话，对不对？我又不是把它分成好几个阶段，我直接一个步骤就要到目的地，所以这个是不是或？所以从这边呢，我们发现哦，如果今天是这样子的一个想法，来共有几种方式，3加2加1，是不是等于6种方式？好，其实讲这个真的很容易哦。那其实旁边，来，同学我们写一个 key 哦，加法原理的精神是什么？好，把它写上去好。也要注意这件事哦，加法原理。的精神。好，就是去把它做分类。OK 吗？我们来举一个以前我出过的段考考题，好不好？好，因为我没有答案，我们就直接写在那个黑板上了哈。来，这个段考考题其实蛮简单的，这以前我出过。好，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它是一个图形。这怎么了？横空大怒。没有，他发生什么事了？是压根把有的鸡蛋都吃活了。后面骂一下。好，别聊天了吧，好，来，所以你把这个图画上去哦。那这个题目啊，以前是段考考题哈，然后下面有一段叙述哦。一小段。
例是诸量表再算过。OK， 来，把这题目再写上去像我现在黑板上索取这个题目呢，是我以前曾经在我们学校里面呢出过的一个段考考题看一下题目有没有错字，我觉得这个算是 OK。然后这个题目其实它就是一个很单纯的加法原理。那我想要透过这个简单的题目来跟同学强调分类的观念，因为加法原理就是说，你要把我要完成这件事情，对不对？我们可以把它分类，对不对？分类去讨论嘛，把所有的情况找出来，然后把它加总。那这个题目它是怎么说的呢？我这边有很多小矩形都是小正方形，它每一小段的长度都是1单位。然后我要问你在这个图形里面它总共有几个长宽比是2比1的矩形？你觉得会有几个？你要不要数数看？然后你要想想看你要怎么分类去数，才不会有遗漏的情况。我想其实这个东西小朋友来数也都可以算。你要怎么算？如果是你要怎么做？如何分类？从最大的开始。OK， 你要从最大，有人从最小。来你试试看。我要长宽比是2比1的。如果它是左右跟上下算，你觉得呢？来，你写一下稍微你想想看，这一题答案是多少？其实我之前一直跟同学强调，这里的题目你做再多都没有用，而是你要建立自己的解题策略，你要怎么去做才能够保证不会重复、不会遗漏，可以很完整，而且不用花太多时间可以算出你要的答案。每个人的方式都不同，那我希望你自己去思考一下。那每个人都会有答案，一定都会有，怎么算呢？应该有初步的答案，有些同学应该快一点来，模资料讲，你算出来答案多少？不要这么没自信嘛！你说看你的答案。模资你的答案是54个。来，我再问你一下，有没有其他的？来，那个招姐的答案。你这要算。来，唐渊你有算？有算多少？还没数完。现在只有国资提供他的想法54个。来，刚好你算几个？30个。好，没有关系，同学，这个答案不一样这个我要听来，咱记过来来，还有其他版本答案，来那个加强的54个，有2个都会算54这陈博士有没有点信心？好，那这边我手边的答案来同学你猜是多少？答案是54个，答案是54个。但是，来我这边我想要先请问我想其实博士你可不可以分享一下你怎么去算出这54个答案出来？你怎么算？长是2，宽是1。好，那比如说我们来讨论第一种情况我们先考虑你讲的这种1×2这种形态的矩形那这种1×2形态的矩形，我们可能我想想看1×2来，我假设这个1是高度高度1，然后宽度是2那其实同学这个再数很简单，高度是1，宽度是2，同学这样的矩形有几个？如果我现在按照我黑板上写的这种，12个，高度是1，宽度是2呢？高度是1，宽度是2，然后什么你看？1、2、3、4、5嘛。
不是吗？哦，好，对吧？我知道为什么会辅助。 1、2、3、4、5嘛，然后4个嘛，所以这里总共几个对？20个。同学，你是用这种方式去做吗？好，那我就你可以从最大开始数，或者从最小开始数。那除了1乘2的矩形之外，同学你还要考虑什么？2乘1嘛，对不对？2乘1的矩形。那2乘1的矩形，这边指的当然就是高度2，宽度是1的矩形。来，同学，你知道这个有几个吗？这个有几个？数一下几个。我们就从最小的开始往慢慢算，几个？18嘿。好，那同学我问你，下一个你要考虑几乘几的矩形？1乘2跟2乘1都考虑过了，下一个我们应该要考虑的是什么？2乘4的矩形嘛。好，那2乘4的矩形，来我们算一下，答案有几个？2乘4的，看一下图形就知道。2乘1哦，2乘4哦，9个。来，第4种情况，我们考虑的是4乘2的矩形。那4乘2的，4乘2的，如果高度是4，宽度是2，这样有几个？几个？9个。好。那同学考虑完4乘2，还有的其他情况可以考虑吗？4乘2跟2乘4不是同一个？没有，我这边讲1乘2就是高度是1，宽度是2，所以2乘1是什么？高度是2，宽度是1啊。它只是变方向。对啊，都不一样，对不对？一样啊。啊？它还是那个形状的长方形。跟他说那个。这个好了，来思考一下，好不好？来第5个，我们还能不能考虑其他情况？3乘6行不行？3乘6应该还可以哈。3乘6的矩形。来，同学，3乘6的矩形有几个？这样算起来应该是只有2个，对不对？好，同学，6乘3行不行？不行，6乘3不考。然后再来，接下来你要考虑什么？4乘多少？4乘8，4乘8告我可怜，不行，4乘8也不可能，对不对？所以后面就没有其他情况。那我想，同学这个就是加法原理嘛，你把它分类有没有？那分类之后，你把它全部加起来，我想所求，好，等下陈博士你刚才是这样做吗？好 ，OK， 那所求就是把它全部加起来，20加18加9。再加5，好，再加2，所以你算出来的答案是50几？54。OK， 这样有没有问题？同学，这是加法。好，以前我段考考过，你想想看，段考如果你遇到，你可以算出这个答案。这个有一点哦，一点比较拍供哦，很难讲。哎，那我跟你讲哦，其实这种题目哦，如果随便考来，我考考你好了，旁边写的考考你，这可以随便出，你知道吗？请问在这个图形里面有几个？我不要问2比1啊，我问什么？我问正方形就好。哪里？这样。来，同学，你把它做做看，答案几个？这题目可以随便看，真的。来，你做做看，你觉得答案是几个？啊？把什么？把图擦掉。啊，你不是有画图？数一下，好，然后我们班上同学应该在我随便出一个题目，应该都可以算得出来正确答案哈。有几个正方形？你要分类讨论吗？怎么讨论？
最近题目不用做很多了。来，同学应该有没有结论？来，几个？50。来，同学，答案是50，你是吗？是吗？是吧？啊，有没有人不同意见？没有，没有的话，如果大家都算50，那就50哦。好，可以吗？好，那加法原理我们很简单的透过一个例子哦，把它说明清楚，对不对？来，接下来，好来，接下来我们来讲第二个乘法原理。来，发现什么是乘法原理哦？乘法原理跟加法原理不一样，乘法原理它对应的是且的概念，而且呢，它对应的计算的符号是乘。好，那乘法原理我们其实也都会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哦，让同学来感受一下。比如说我刚才那个从台北到高雄的那个例子，好，来，这个例子再讲一次。我今天如果要从台北到高雄，可是我不是只有一阶段直接过去，我把它分成2阶段。比如说我先从台北到哪里？到台中，先去逢甲夜市吃东西，有没有？好，然后经过一个晚上之后呢，再从台中出发，再从台中到怎么样？再到高雄。台中在哪？好，就类似这样的想法。那当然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考虑，今天我把完成一件事情分成2个步骤，比如说我从台北到台中，我可能有2个方式。好，来你看哦，可能有2种方式。好，这是第一种方式。来，这是第2种方式。好，然后从台中呢，接着我要去高雄。那去高雄，从台中到高雄，或许我可以搭客运啊，这个是 A 方法。然后或许我可以走路啊，好 B 方法。或许我可以骑脚踏车，好 C 这个方法，可以吗？好，那我想，其实这个时候同学你就很清楚啦。我这时候从台北到高雄，同学方法数应该有几种？应该有6种。为什么？因为你看嘛，很简单，我从台北到台中，如果这里走1号路线，对不对？从台中到高雄，我可以对应到3种走法。1A、1B、1C 有没有？然后这边2A、2B、2C， 所以整个对应出来总共有几种情况？有6种情况，这个就叫乘法原理，懂我意思吗？共2乘3，总共有6种方式。那其实如果你画树状图会更简单哈，不过我想，我要画给你看吗？不用啦，就是如果你画树状图，把它所有的路径画出来，你会发现它刚好有6条路线。所以这种乘法原理其实它本身非常的直观。当你要处理一件事情的时候，你把它分成好几个步骤，把每一个步骤的方法数都把它找出来，那最后你再把它通通怎么样？通通相乘就好了，对不对？所以乘法原理，同学它的精神是什么？啊，我也不知道，你知道怎么写？加法原理的精神是分类，那乘法原理的精神应该是什么？其实我想不到后面要写什么东西，你知道吗？我在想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就想说，加法原理的精神就是分类，适当的分类之后，把所有的方法都加起来。那乘法原理，因为它是分成好几个步骤，你要去分别计算每个步骤的方法数，再把它整个相乘。那乘法原理的精神是什么呢？我那时候只想到4个字，叫做什么？叫什么？各可击破之类的。但是我觉得有点鸟，你有更好的说法吗？有吧？啊？有写。开心就好啊，不然就写，不然如果你没有更好的讲法，我们就写这个好了。写句子抄出来在讲什么？老师，当时为什么你要去中国过去？哦，这是一个不严谨的说法。好嘞，好啦，就是不管嘛，就是反正好像你如果有更好的讲法，你跟我讲哦，我们就按照同学的讲法来讲哦，就是说你去分别计算出每一个步骤所需要的方法，对不对？同学你知道昨天是个很重要的日子，是我生日，是不是我农历3周年啊？不是，我跟你讲，昨天是3周年啊。昨天是什么？你知道？昨天是繁星推荐啊，繁星放榜的日子。3月
年级很多人就变大学生了，你知道超爽，你知道？昨天是3月几号？不知道，21号。昨天是3月11号，对不对？所以你知道你知道大学开学是什么时候？9月中。我看9月中或者晚一点的，像台大可能是10月初。我们以台大为例好，可能是10月初。哎呦，超爽！从今天开始放。台大。4、5、6、7、8、9，哦，放几个月？所以当初考学测还是放6个月，那是爽毙。他们不用来学校上课，还是要哦。但是你来学校的时候，你会觉得黑板，你会觉得你的心情跟别人不一样。比如说，我昨天放榜，我已经上台大叉叉系，然后他还没有学校念，我今天看到他就会他确定他能上吗？好过死累了，对，心情上已经不一样。学校吗？老师可以请假去家训会被击杀吗？啊？可以请假去家训吗？啊，我跟你讲，繁星不用做什么背诵，对，但繁星看的是什么？在校成绩，就是你在校那个趴数要很前面。好，所以繁星对其他班很多学生来讲哦，用处可能不是那么大，但是对我们班学生来讲，我跟你讲就很关键哦。你如果是全校前3%或前1%，这个影响很大。我去年带的学生哦，我跟你说，有一个学生，我305学生，他是全校前3%，他很认真，从高1到高3成绩都不错，可是他学测爆掉，他学测考很差，非常不好。但是他透过繁星推荐，他上哪里？你知道？他上台湾师大，他上师大的他喜欢的叉叉系这样子。我不要讲什么系，不然你跟富国看榜单。对，就是他就是师大叉叉系，但是如果你看他去年学测成绩，他学测其实考得算是很不好，因为他考试那一天应该身体不舒服，就考得很差，连他拿手的数学，我觉得他都考不到他该有的成绩。他考完他回来就哭了，好，可是他在校成绩很好，他在校成绩是全校前3%，所以他后来靠繁星还是上师大。好，我想这个还是要给同学知道一下的哈。其实鼓励大家念文字。不是，就是鼓励大家现在成绩要好好把握一下。制度性。对。温度的不是比较简单。来，我们这边举一个例子哦。脱力是什么？就是某一些情绪。我想想看啊。新的名字不是，我现在考虑哦。我要直接举简单的例子，还是直接举数字大一点的例子？你要说好了，101班对不对？我不要讲太简单。还好我们可以写印就好。耶！还好我没写，我就知道不能相信。来360，啊，我们就举课本的这个数字哈，这个稍微大一点哈，这个没关系，这个同学那么聪明啊，这个正常，很容易接受了哈。几个，好，第2小题。第3个，好，来，所以这3个题目哦，这个你要掌握它。这课本里面的东西。那为什么这个题目会跟我们现在乘法原理哦有点关系哦？最主要的原因呢，也是这样讲哦。今天问你360的正因数，你总不会用土法炼钢从小写到大，对不对？虽然也是可以的，好，就一个一个慢慢写，好，但是我们先看看哦。当我们学了乘法原理之后，我们可以透过什么样的方式来处理这个问题呢？首先来，我想360。同学，我们先对它做什么因数分解？它分解出来是多少？来给我答案。2的3次方3的2的3次方乘上什么？3的什么？
平方再乘多少？再乘上5的一次方吗？可以吗？来，可以，这样有没有问题？好，先用短除法，先把这个东西找出来。那找出来之后，接下来，我们来看哦。同学，它的正因数哦，仔细听哦。正因数的格式，它基本上会长得像这样，一定是2的 a 次方乘上3的 b 次方，再乘上5的 c 次方。同学，你同意这个看法吗？这个 a、b、c 当然它有一些限制，可是360的正因数，它的结构一定是长得像2的 a 次方乘3的 b 次方乘5的 c 次方这样。那这个2的 a 次方同学，这个 a 最小是谁？你知道吗？最小是0。比如说2的0次方，然后再来这边可能是2的几次方？1次方，2的平方，然后这里是2的几次方？3次方。然后3的 b 次方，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可能是3的0次方，3的1次方，3的平方。来，再换一个5的 c 次方，它可能是5的0次方，5的1次方。那其实这个东西很简单，同学你看其实它就是选嘛。你看2的0次方是谁？就是1。3的0次方、5的0次方都是1嘛。如果是这个搭配这个，再搭配这个乘出来，就是它最小的正因数就是谁？就是1，计算完例数。那如果是2的0次方搭配3的1次方，再搭配5的1次方，这样乘起来会变成15。15是不是也是360的其中一个正因数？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变成说，当然2的3次方乘3的平方乘5的1次方，这个乘起来的话，刚好就是它自己本身，自己是自己的正因数嘛，而且是最大的那一个，没有问题。所以为什么这个题目会跟乘法原理有关系？因为完成一件事情，我现在把它分成几个步骤，3个步骤。我们先来决定这个2的 a 次方，对不对？这里有几种选择？4个，这里有3个，这里有2个，所以你全部把它乘起来，同学，它的正因数总共会有几个？这个我们就来写它的正因数共有，来这里是4乘什么？3乘2，24个。OK， 来第一题答案写上去，它的正因数有24个。同学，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来跟我讲，你知道我在讲什么？你知道不知道？然后我在讲它，你知道吗？这知道吗？我跟你说有一些学生他在学这个东西，你知道他是怎么学吗？他是用背的，他怎么背你知道吗？因为这种公式，什么公式？他说老师这很简单啊，这个参考书有写，次方加1再相乘就好了。这个3加1不就是4吗？2加1就是3啊，1加1就是2嘛，它乘起来就是正因数个数。如果问因数的个数再乘2倍，因为因数有正的有负的，就这样子而已。然后有时候你问他说，为什么这个次方加1再相乘会是正因数个数？他会算，但是他不会讲。你问他说为什么加1？为什么这里是3？为什么这里是4乘3乘2？为什么这里是4？他讲不出来但是他会算所以你知道为什么这里是3？为什么要加1再相乘？这个4为什么多那个东西出来？你知道吗？因为它这里有一个2的几次方，0次方，对不对？好，你要了解它的观念，才不会觉得很难。来，同学，那我现在问你正因数的总和要怎么算？如果我要你把这24个正因数全部加起来，你会算吗？这个要怎么算？有没有人会？怎么做？来，问你们要怎么做？这样，这是2的0次方，加2的1次方，加2的。好，大家知道它的意思来，同学你看这边正因数的总和，或许我这样写来，同学你看，2的0次方，2的1次方，平方，对不对？2的3次方，然后这里是3的0次方，3的1次方，3的平方，然后这里是5的什么？5的0次方，5的1次方。同学，第一个括弧有4个元素，第二个括弧有3个元素，最后一个括弧有2个元素。每一个括弧里面选一个元素出来相乘，都会是它24个正因数里面的其中一个。你同意这个观点吗？
对不对？那什么叫做正因数的总和？总和就是把它乘开之后，通通怎么样？加起来，那很简单啊。这中间里面的东西，我通通用什么？用加号把它连接，不就得了吗？对不对？这括号里面的每一项，我都用加号连接，这样乘开之后，每一项就全部都可以加起来，就会得到正因数的总和。你知道我在做什么事情吗？那如果今天它这个中间这个结构很复杂的时候，同学我跟你讲，这是个等比级数。如果你直接算不好算，你还可以带公式，懂我意思哈？那这个当然可以算出一个答案嘛。你要不要帮我算一下？因为我不知道答案怎么算。帮我算一下。这个课本没有讲到正因数的总和。Give me answer。这算出来多少？多少？所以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正因数的个数它跟乘法原理有关系，因为我们分成好几个步骤。正因数的总和就加起来多少？1170哈，多另一个答案1170。好。1170A。来，最后一题，来，同学你看这边，最后一题哦，这个方法很多，来，那你仔细看哦。如果我们现在把它正因数全部乘起来，它的乘积是多少？当然是个很大的数字哦。那我这边写给你看哦。我以前用过这个方法，我当学生我就这样写，360，我把它写成1乘360，可不可以？可以嘛？然后你仔细看哦，360，我可不可以把它写成2乘多少？180。然后我再多写一下，360，把它写成3乘多少？120。然后中间点点点，写到360，它可以写成360乘上多少？乘上1。我按照顺序把它一个一个写出来。写出来之后，你知道我要做什么事情吗？我要把它相乘。为什么把它相乘？我现在问同学哦，所以你知道这里总共有几个东西吗？有几个吗？你知道吗？24个。那共24个相乘，同学，360乘24个，对不对？所以是360的几次方？24次方。然后你看这里哦，1乘2乘3，这个是不是都是它正因数？从最小的正因数一直不断的乘到它自己最大的正因数嘛。这一排乘起来是不是就是正因数的乘积？我假设这个部分叫做 x， 可以吗？这个 x 就是我要算的那个家伙。然后后面这个部分只是倒过来乘嘛，这个是不是也是 x？ 所以呢，这边你就知道了 ，x 的平方等于多少？360的24次方。所以同学，你的 x 就等于多少？360的12次方。同学，这个就是这一题的答案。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做思考。来，这个是360的12次方。那这个乘积哦，跟这个总和，这个你就当做是个小小的补充啦哦。现在在课本可能也没有出现这种题目，但是正因数你要会算哦，正因数你要会算。好，这挺简单的哦。来，我要发一个东西哦，这是你的 homework， 如果你帮我发布吗？现在。我现在有没有学这么做？哇，有写了。因为我这样写。小东西。哦，这边呢，2的0次方到2的3次方。为什么会只到3次方哦？因为它分解出来，它这边就只到2的3次方，在上面就没有0，对不对？我们做质因数分解出来就只有这两个要知道，所以它2的次方的部分就是从0次方一直到3次方，最多就只到3嘛。有多吗？应该会有多吗？
关于这一章哦，我跟你说，哎，你发一下，有没有多？有没有多？有吗？有吗？有没有拿到？关于这一章，我只有列4题而已哦。这4个题目都是哦，我们学校我之前段考曾经出过的题目。我段考出的题目，我个人觉得我都还算是蛮用心在出的。我个人觉得其他我说不到，但我个人觉得我都是有花心思在出。那这4个题目，我跟你讲哦，以101班同学程度，你应该要会做。尤其是那个第11题，我跟你说，那一题当年这是电池不少学生，对，尤其是那个第11题，在当年很多学生这个题目就卡在那边死的很难看。我希望同学这4题，你要会做，你试试看，全部用土法炼钢都可以做。对，你这选4个吗？啊？什么东西？不选4个，不要好好念书，不要总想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好不好？我告诉你那个第8题，搞不好有人就不会。我跟你讲，那个第8题搞不好现在就有人不会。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你试试看哦。他说如下图，某地区警察执行的巡逻箱有 A、B、C 4处 ，O 呢？那个 O 是什么？警察局，police station 在那边。现在有一台执勤的警车出勤务，他希望各个巡逻箱都恰经过一次并签照。那么这一个执勤警车有几条不同的路线可选择？你试试看。有人用树状图，有人用讨论的，有人用什么排列组合，什么奇奇怪怪的方法都有。有人用什么加法原理，什么随便就是反正题目就这样。你试试看，把它找出来。我来讲那个第10题也不简单哦。那个说什么？有问什么斜率有几种不同？这个你如果斜率观念不够清楚，很可能会漏算。有些东西可能会漏掉。这个你一定要动笔去写写看。我们或许明天可以给同学这一章的答案我希望你每一题都要自己想，不要轻易放弃，也不要随便去问人家答案，你每一题都要自己彻底的想过，很彻底的去思考过。明天给你答案。